哥哥，我是欣怡姐姐。各位同学们，赶快跟着我们一起开心跳舞喽！欣怡姐姐，问你哦，对于喜欢跳舞的我们以及同学们来说，跳舞呢有什么好处啊？我觉得就身体方面，肌肉可以增强，哎呦，而且协调性会变好。哎，没错。那就情感方面呢，我们在双人舞以及团体的舞蹈形式当中，可以跟同学有好的互动，进而呢可以培养良好的人际关系哦。That's right。所以赶快揪你的舞伴一起来跟我们跳舞喽 ！Come on， 动起来吧！街舞今天来教功夫了，哎，今天来教功夫，大家好久不见，好久不见，老师，好久不见。好了，那我们今天呢，老师一样教我们就是 locking 的双人排舞，要考验默契哦，也是要交朋友的好时机啦，对不对？ Yes， 没错，没错。今天要教的就是 locking 的排舞，带个两个不同的东西。第一个是我们有 dance 的东西，还有 lock 的东西。所以前面两个八块我们会比较着重于在于你的 grooving dance 的方面，这样。然后后面的话，两八拍我们会比较注重在 love 跟 power 上面，这样，那就是大家好听好音乐，因为跳舞必须要就跟着音乐的那个里面的细节的节拍，然后你必须要去抓到每个重点，这样子。好，所以 OK， 对，对，各位同学，各就各位啦，对，好，第一个八拍的第一个动作这样子，我们叫做这个动作叫做拉丁 hustle， 拉丁 hustle， 一。二 and 再次来五六七八一二 and 跟上了吗？可以。继续六七八一二 and 三 and 四 and 四再次五六七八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七八一二 and 三 and 四完之后再另外一边。五六 and 七 and 八的时候慢慢出来，因为它音乐有一个很拉长拉长的感觉，所以你要跟着音乐八要出来，慢慢的八，八是慢的，对，八是慢的，有点像跑步要，对，是八慢的，所以你不是这样，不是八停住，不是机啊，不是机啊，对，机，因为后面的变不好，对，记得你的这个头要往后这边，然后屁股往后。对，然后脚点点点点点，再一次，我们讲这个动作一下。好，再从头讲一次，六七八，一二 and 点点，五六 and 点点。OK， 试一次音乐，恭喜第一个八拍，加油！蹦蹦蹦蹦蹦蹦 ，Go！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慢，好，再一次 ，go five six seven go， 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and 八，再一次，三四 five six seven go， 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and 慢 ，OK OK， 再一次第一个八拍，准备，二三四。Five, six, seven, go. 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and 八 OK， 完之后 slide. 一二三 and 四开收开。对，再一次六七，回到这个位置。六七八一二三 and 四。完之后，它的音乐会是一个五稳六稳七也八，所以我叫你们必须要用脚跟着那个音乐讲，
咚咚咚咚咚咚咚，就是要音乐，然后完之后我们要变成一横排这样，所以你要找你的朋友，也许在后面或在其他地方，你们要变一个吧。五 M 六 N 七 N 八 ，OK OK， 所以我试一下音乐，两遍接着把它准备，来 five six seven 八，一二三 N 四五 M 六 N 七 N 八 ，OK， 这时候你必须要一横排，一横排，只需要注意你们的位置，一横排 ，OK， 再一次。第二个八拍，准备，来，二三四 ，five six seven， 二三 and 四，五 and 六 and 七 and 八，听没有？还有我们对齐，看一下我们对齐，有没有对齐？我们对齐，有。OK， 那我们要不要再带观众朋友呢数拍？第一个八拍接第二个八拍，我们再顺一次。好 ，OK， 对，再重新理一下那个，理一下那个东西的，有点快哈，慢慢的来，六七八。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and 慢，一二三 and 四变成一横放，六 and 七 and 八要停住。好，我们数拍来一遍 ，five six seven go， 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and 八。一二三 and 四五 and 六 and 七 and 八，好，说我一个问题，因为我站在后面，所以可以看到大家偷看我们跳舞。对对对，我就看了一下前五个人。哎呦，我不同步，你要抓他，小问题而已啦。在这个团体舞也是这个很重要，对啊，就是你一定要帮助对方，帮助对方，不是在讲对方不好，对，是要帮助他，帮助他，变得没错，请帮助变得更好 ，Yes， be better man。就是呢，刚刚一开始跳的时候，老师好像会面向朝比较过去这边，对，可是千万哥哥好像比较会用滑的过去，正面的，比较正面，所以好像原来是这样子，对对对，哦，谢谢你 ，Yeah，My friend， 这样子整个 team 看起来又更。更好了，对对对，所以千文哥，等一下要记得，就我们这样走，对，往这边走，往这边，哦，了解了，往这边走，回来，面向，点点，往这边走，面向的问题，回来，点点 ，OK OK， 这次音乐，太感谢了 ，Yeah。除了就是自己跳之外呢，也要注意我们的伙伴之间的关系。你不能就自己跳得很嗨开心，然后大家都在旁边这样。对对对对对，队形是错的，你一定要跟着大家一起。这个考验的团结默契，对不对？好，我觉得现在学得非常开心，而且跳得非常欢乐。相信各位同学都学会了吧？学会了。OK， 我们下段节目回来继续学新的动作啦 ，Take break。Take break。四五六 and 七八，一二三 and 四，集合集合集合！耶！再慢来一次好不好？好，慢的跟得上。OK， 跳快，现在跳慢的哦。各位同学，第一个八跟第二个八，Come on！ 慢的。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而上。没错，欢迎回到快乐运动健康动时动。哇，这是越跳越欢乐哎，真的没错。那下一段我的东西就是比较 luck 的东西，这样，所以我们要把那个力量放得再多一点，这样。好，我记得 lucky 还记得吗？记得 luck。拉，好，我记得要停住在你的那个动作上面。好，拍子，然后拉 ，OK，OK，OK。好，我们现在回到那个一横排的位置，当我们回去，嘣嘣嘣嘣嘣。为什么一横排？因为等一下我们要做四个人、两个人的互动，这样。然后我们退后一点，因为等下动作有点大。好，来六七八一 ，Muscle Man，Muscle Man。好，拍二，啊 ，Sorry， 没关系。距离还是要抓好，对，好，三，三，四的时候摸旁边的人，四，四 ，OK， 五，再一次 ，Muscle Man， 六，六，哎，七，七，七，八，八，八 ，OK， 再一次，六，七，八，一，二，哎，三，四，五。六哎七八，对，再一次六七加速一二哎三四五六哎七八 ，OK， 所以这有一个重点，就是当你们如果你没有戴手套或者是一些保护的，你不要砸太大力，这样轻轻的就好。因为跳完之后，哎，那个什么 OK， 对，很痛很痛。不要因为太嗨就把那个力道给加大，对对。尤其是拍你的伙伴的时候，哦，对对，最最喜欢拍伙，拍伙伴的时候是最好的，最最好的吗？使出全力，这个使用力这样。没有了没有，要轻轻的，轻轻的，对不对？要爱护你的伙伴，没错没错。我们再一次，六七八一二哎三四五。六哎七八 ，OK， 试一试音乐，我们这个八拍，好 ，OK， Yeah，Come on everybody， 第三个八，对，音乐来跳一跳，来，哇，压力，这个压力，对 ，Seven go， 一二哎三四五六哎七八 ，OK， 再一次，好 ，Five six seven go， 一二哎三四五六哎七八。我记得你当你来做这个，记得哦，这个孤饼就上一段，孤饼记得，哦，放轻松，好，准备，二三四五四四 ，Go， OK， 下一个动作，好 ，OK， 对，你的左手对拉过来，好，一，电流。二三加起来，四的时候面对面四四，喂哦，你好你好 ，Hello， 再来一次，来五六七八一二三四 ，OK， 然后接下来 scoop 吧 ，N 五 scoop 吧，五，你知道 scoop 吧对不对？六 ，N 六六 ，N 七 ，N 交错 ，N 八七八，出脚 pose。OK， 一 pose， 再一次，从这边开始，从搭肩，搭肩，六七八，一二三四 ，and 五六，跨脚七八一 ，OK OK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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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K， 那我们试一下这边快好不好？好，快。快Seven go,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one. 再一次，再一次，再一次。Five, six, seven go, one, two, three, four, five, six, seven, eight. 第三个八从这边好不好？好，第三个八，准备，慢的 five, six, seven go, one, two, three, four.See what you want to say. Just watch your imagination.
六七八，嘿嘿，快点快点快点，快，最后准备好 ，Five, Six, Seven, Go， 集合 ，Go！ 哇哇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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哇集合，五、六、七、八、九、十、十、十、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一、二、三、四、五、六、七、八、one， 耶！好过瘾哦！这样子学完之后，大家可能会有一些，某些动作到底应该要怎么做？所以你越跳，我相信越问题会越多。对，因为你一开始就是还不知道这样做，慢慢做，你觉得你少些什么东西？嗯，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是要来重点总复习 ，That's right， 同学一起来重点总复习啊！各就各位 ，OK， 好啊。我们从头再讲一次动作，所以第一个八拍，我们必须记得不是这样走。往这边，往这边要转向。OK， 六七八一，所以转的时候你记得 ，OK， 要试着用你的这个腰的力量。一 ，OK， 一二的时候腰，二 and 对，腰有点转的那个感觉，对，你就会有那种拨开的感觉。拨开，六七七八一二 and 三 and 四，这记得这个重点刚才讲过。点头，点头。And，OK，And 三 ，And 四 ，OK。然后再来一次，往这边走，五，转身，六 ，And 七 ，And 八 ，OK。再一次来，五，六，七，八，一，二 ，And 三 ，And 四，五，六 ，And 七 ，And 八。完之后 ，Slide。一、二，这个 slide 就是这样。哎，这个怎么滑？这样就是你用你的就是右脚跳收脚，有没有？再一次，你看，再一次，你看，跳收脚，跳收脚，对，再一次，六、七、八，收二，并脚，这很简单。三、哎，四，这边就不多讲了。嗯，五、哎，六、哎，七、哎，八。OK， 第一段这两个八拍的重点在转腰。要记得腰的力量，头头头 ，OK， 还有 slide 跳，然后滑跳的感觉，好，好，接下来的拍子到这边完之后，对，我们要记得都要一横盘，好，嗯，然后 OK， 完之后一，一一样，有没有头？一，一，二二，拍拍拍，三再转，然后瞬间四四四 ，OK。五，再一个，五，拍拍七，八八，完之后直接拉过来，顺着拉过来撞到，对，然后上了去，三四，停住，四转身，好，再一次这边，好，要做的有力道，一撞，
1、2、3、4的时候脚打开，然后出力4，4，再一次6、7、8。1、2、3、4，完之后 scuba 你们都会。5、5、6、6、6、7、7、8。And pose, OK。好了，我们试着音乐来一次，好不好？好。老师，我们数快拍来，数快拍，数快拍，对对对，快来一次，6、7、8，1、2、3、4，5、6、7、8，1、2、3、4，集合5、6、7、8，1、2、3、4、5、6、7、8。1、2、3、4、5、6、7、8 ，Yes！ 哇 ！Yeah！ 哇！抓到了吗？抓到了！抓到重点了吗 ？Yeah！ 抓到了！音乐 ！Yeah！Let's do party！ 一起来跳喽！哇！第一个八拍，刚第四个八拍 ，Boom boom boom party roll！ 嘿！我们换舞伴，好了，换位，换位，准备，来哦，怎么换？怎么换？这样，怎么换？好，好，就这样，准备，好，对，对，go。耍帅一下，来再准备，耶，再次走，准备，2、4、5、6、7，go。也要谢谢我们的小雨老师，还有 Sabrina 老师，掌声鼓励！各位同学，快乐快乐来运动，粉丝也按赞哦！请继续收看《快乐来运动》，健康动次动，继续，鼓励拿出来，撑下去！2、3、4、5、6、7、8